昨晚市府网站有五位确诊者的足迹，包含公车、百货、市场等。请问按15388是几号确诊的？共框列了多少人 ？PCR 采检的情形又是为何？三班公车会何时清销？是否为加户看烂？另外，市府现在把足迹放到市府网站上面，为何不主动跟市民说明？未来会考虑用其他的方式来公告吗？北市府现在上传足迹的标准是什么？我再说明一次，从中央之前所谓的公布足迹的部分的规范就是非常的清楚。第一个，公共的场域；第二个，它会接触到不特定的多数人，那要做提醒公众的需求。那很重要的是有防疫的必要，所以公布的叫做足迹，不是疫调结果。所以每一个地方都是公布所谓的公共场域。那这个案子，包括我们最近公布的部分，都是按照这个原则跟相关的规范，所以公布的都是跟公共场域可能会接触到不特定多数人的场地才会做公布，所以不会公布他每一个人，包括他的家、他的工作场地。那这些都是我们认为说会有影响到别人，我们才会公布。所以公布的原则完全是按照中央的规范，这也是一直以来的公布原则。那这几个案例，我说明一下，是这个公车司机的部分，大家比较关心。这个公车司机的案子是，他是7月11号，他的儿子先确诊，那他是我们相关的客运的司机。那这个载客的站点包括新北市的泰山区、新庄区、三重区，然后到台北市的大同区、士林区。那但是这个爸爸他是7月12号他的 PCR 阳性也是确诊。那最重要的是新北市，他是属于新北市的个案，但是他在7月8号到7月10号他休假，所以他并没有上班。那从新北市的角度来看，他是在他的确诊之前的5天他已经没有上班，所以他没有来通知台北市。所以这个案子是我们看到新北市7月13号的记者会之后，我们立刻联络台北区管中心还有新北市的卫生局进行相关的了解。然后因为他们公布了这个公车司机的足迹，那我们就联络区管，然后我们当天就立刻做了相关的处置。那所有的部分，只要在台北市的部分个案的接触者，我们把它框列了7个人，其他的接触者在这个站体里面，其他的司机或其他的工作人员，总共加起来56个人，全部这2天都已经安排了 PCR 的采检。那目前这56位都是阴性，也就是工作场域的部分全部完成清消，车子还有相关的场地。那最重要是他所有的工作上面接触的人都已经是 PCR 阳性，不过亲密的接触者还是有被居家隔离7个人。那这个案子的处理是我们个案到台北市的公车总站，我们派员清消跟进一步追踪相关的接触者。我们也会持续跟隔壁的县市还有台北区管来协调。那将来这个疫调资料，我们希望能够更精进、更快速，因为的确这个案子是我们没有被接到通报，但是新闻出来之后，我们有立刻去做了解。也就是相关的疫调资料的规范，的确是会有做刚刚讲的时间上的差距，也就是他发病日的前3天是中央的规范，那这个已经超过了3天，所以他在通报上面就没有通知台北市。但是我们还是认为说这个部分我们大家还可以更精进、更早一点的联络。那另外就是这些相关的内容，也就是我们刚刚公布疫调的方式以后，我们可能除了网站之外，如果市民朋友没有办法去一一上网的话，我们是考虑放在我们的媒体框，让媒体朋友知道。